是摊放。那台大所管有的土地目前是作为停车场使用。影响如下：第一点，国产署全管的土地现在是开设临时摊位。那国产署他们的来函是表示，如果纳入古迹坐落的范围，就请主管机关办理拨用。那第二点，台大全管的土地现在是停车场，该校医学院已有新建计划，倘纳入古迹定着的土地范围，未来新建计划需接受高强度的管制，倘不纳入古迹定着土地范围，它也一样涉及文资法第34条的规定，那未来的开发计划仍需送本局审查。所以考量国立台大台湾大学它未来新建系位于古迹的正面，那这个部分呢会请台大说明他们的规划构想。拟办经中正二次会刊委员的意见，有关直辖市定古迹观音禅堂西侧中正区中正段一小段440-31D号土地的建议方案有两点。第一点，依文资法第34条还有都市设计审议办理。第二点，依文资法第17条将西侧的土地并入古迹定着土地范围办理。提请讨论。东河禅寺跟台湾大学要发言，那是不是申请东河禅寺发言？各位，我也非常感谢大家，我是代表采访团队的是东河禅寺。那我在东河禅寺32年，30年前跟违建人在争，30年后现在跟高楼大厦在争。我们后面一栋已经盖起来了，前面右边也盖起来，听说台大也要盖。那我们东河禅寺永远就被包围在里面，这是我的感触，我感触的量很重，因为我在那待了32年了，所以走过了32年就被周围的，尤其到现在，文化局一直在关心我们，还有各位委员，我很谢谢他们到东河寺来关心我，非常感谢。那希望各位委员还有我们的主管单位帮我们找出一个曙光，现在东河禅寺很多外国观光客进来，走不进来，走不进来，因为路太小了，那谢谢上一次是副总到我们东河禅寺，非常感谢，谢谢。台湾大学发言，副市长还有各位老师哈，台大医院副院长江国仁这边先报告一下，我想我先简单说明。我们对这块地的规划，那等一下再请那个建筑师做详细的规划。那大家可以先看到我们的基地说明，那我们是希望不纳入44031的地号，对不起，我这边没有 point。 那因为这块地我们目前是，就是大家可以看到这块地，这块地目前来讲的话，我们是大家可以看得到，事实上我们地事实上是在这个地方。那大家可以看到，其实东河禅寺原来是在这边。那这个是现在的观音禅堂。那本堂跟钟楼，事实上本堂跟这个地方已经拆掉，盖成 Y7 嘛，所以这边其实是钟楼留在这个地方，然后东河禅寺目前在这里。那这个地方其实当初是台北中学，那所以我们现在的这块的停车场事实上是台北中学的地方，那下一场，大家可以看得到，事实上我们可以看到这个地方，这是台北中学。那这个是当初的本塔，那这个后来被拆掉。那大家可以看到，事实上台北中学这个地方事实上还有篮球架，所以我们现在用的是台北中学这块地。所以当初整个东河禅寺这个地方本塔，从这座大楼它出入的地方，事实上本塔已经拆掉，所以这一块已经变成 Y7。所以目前是观音禅寺禅堂在这里，不过后来我们经过沟通以后，我们是希望我们盖起来这个地方，还是让它有一个通道。所以我们会往右侧，就往这边偏，那让观音禅堂跟钟楼这个地方能够形成一个对外可以看到一个天际线，对外看到一个天际线以后，这边大概就可以空，而且我们旁边不盖任何围墙，所以它是一个通的一个地方，所以只要从这个地方钟楼进来，这边会有一个宽的一个通道，直接到观音禅堂这个地方。那我要跟各位老师报告，是因为我们这个地方要盖的地方是我们的校友会馆。那大家知道，其实林森南路对面就是我们的医学院。但医学院的很多毕业的老师或者毕业生，事实上对钟楼跟包括我们龙门的那个水饺，大家都很有感情。这个对校友会馆来说，对我们盖在这个地方，对我们来说还是非常重要的，因为
我们的校徽馆现在本来在景湖馆，可是在公园路那边，所以离医学院是很远。所以这个如果把它弄成我们校徽馆的话，对我们整体来讲，是让它回归到一个医学院比较接近的地方。那我们的未来的那个校徽馆的地方可能会变成改做医疗用途。那等一下第三案也要讨论我们的牙科大楼嘛，那牙科大楼我们就先说明，牙科大楼我们就同意变成古迹，所以等一下我们就不再报告了，所以大概是这样。那其实建筑师的事务所事实上会对整个规划有个稍微详细的说明，我就请建筑师稍微说明一下，旁边会留一个蛮大的一个通道，让他可以进来，不会影响到观赏看出去的人士。好，那请建筑师说明一下。好，这是下一张。这个基地位置我想大家刚才已经很清楚了。那现在就说林森大楼，就说现在要盖的这个位置，它是要做校友会馆，好，所以不会有什么相关医学实验或者污染的问题。好，那好，再来。那我们现在要提的是，其实原本有一个规划方案，那我们可以看到这房子有点歪歪斜斜，其实它是因为北向日照等等法规的限制，好，那所以这个是我当初提出我认为对校方最有利的方案。但是我们当然有尽量的对古迹还有通道保持友善，但是它会有限。那经过和校方讨论，校方也可以再做一些调整。好，下一个。所以我们现在会提出一个替代方案，它会比较方正，但是它必须等到某些日照法令109年7月1日才可以执行。好，那校方愿意对这个时间提出退让，然后这个宽度也提出更大的宽度。那我现在先针对我们原规划方案的方式来做报告。那重点是说，除了原规划方案原本对环境的友善的考量之外呢，好，那将来这个规划方新的方案会对时间做了退让，对宽度做了退让，楼层也降了1楼。好，好，那这个当然在古迹旁边新旧共融是很重要的一件事。好，现在。好，那这是刚才提到的哦，这个大殿我想各位老师可能都很清楚，在1992、1993年那时候保存运动的时候，很不得已被拆掉，然后后来钟楼被保存下来，那时候认为有古迹价值的是钟楼，哦，所以当初的古迹是钟楼。那东河禅寺是到了近年才变成古迹的。好，再来。好，那这是东河禅寺。好，那这个是钟楼，哦，就是它当初它的意义是这个近代和风，用当初的钢筋混凝土构造来诠释这个传统的木构造。那刚才被拆掉的大殿则是用钢骨来诠释这个木构造的，所以它当时有这个价值，所以它被化为古迹。好，下一张。好，那我们还有一些法规的限制，包括停车位啊等等。如果照一般规定，我们的停车位会被照这个规定会在古迹这边，但是我们不可能去做这个事，所以我们将来一定停车入口会调整在这边，在都审来提出这个报告。好，下一张。那法规的严格限制。好，下一张。那它会有前院，然后会有侧院，会有后院，这我想这都没有问题。继续啊。那但是它最严重的是一个北向的日照消线。好，所以它会。它其实会有它的问题。好，那当然我们希望房子是方正的。好，下一张。再来。所以当然方的是理想的，我们可以离古迹最远，然后也留一个很好的通道。好，那但是北向日照消线会让我们这个方案不可行，所以下一个方案好调整成这样，可是这不好用。他对业主来说，我不可能提出这样的方案让他来使用。好，所以我们做了一个折中。下一张。好，做了一个斜的方案。好，尽量的好对着这个包围一个空地，而且对古迹做一个呼应，还有对这边弄出空地，然后也解决法规的问题。好，下一张。好，那这个就是有一些活动空间跟这个钟楼的关系。好，再来。那尽量跟这个钟楼保持好的关系，那和东河禅寺就用后院大一点的后院，还有这个通道去呼应它，让它尽量的可及性高。好，下一张。好，再来。那弹性的使用空间，我们就是维持方形，但是就要转斜。好，继续。好，再来。那我们这附近有很多有古迹，有东河禅寺，好，然后有这个我们台大医院的历史，其实也是120年了。那希望，好，下一张，希望用一个
延续近代和风这个思想，用现在更当代、更传统的、更当代的材料来呼应传统这件事情。好，来，那有活动跟他来做一个呼应。好，现在看夜景的关系。好，那现在这个是目前原规划的方案。那刚才有提到，我们将来会再做调整，然后会高度也会下降一层楼，然后走道的宽度也会再调整。那时间上，院方也愿意做配合，让这个交友会馆慢一点也没关系。然后为了这个保持跟环境的关系，谢谢。所以我在稍微补充说明，我们最后决定的方案是保持就是正面的方案。那正面方案不写的话，那个整个的经济性会对动产师来说会最好。我想最后的方案是选择调整，谢谢。那个程序，跟那个两个单位包括东正传社台大报告，这一次主要它还是范围的纳入，后面台大给的那个方案其实将来在盖大楼的时候还是要走30条，那这一次只是一个参考用。那这一次其实真正纳入的就是不管哪一个方案都纳入的，就是原先这个靠这个路边的部分他一定会纳入，就是他有一些原先是摊贩部分，他一定会纳入这个计划。那这个也是每一个老师都同意的。那至于现在的西侧的部分那是由老师包括最先是王慧君老师做的研究，他觉得在开南拆掉之前甚至日据时代，他有整个园区包括现在的钟楼跟青少年娱乐中心都是属于东和禅寺，就是日本化离开了以后重新分配才被一些学校用地占，所以他主张的是纳入。当然他后来有找委员去看，也有部分委员认同这样的一个概念那我们是觉得他已经经历了那么多的时代，所以委员可能要考虑，包括他现在其实他的脚边角那边也有一栋新的民间的公寓，后面是大厦，然后我们自己市府有一个青少年娱乐中心，在前面还有一个钟楼。但现在的问题最主要是不纳入的话，其实以后再审34条也是一个非常严重的问题，因为它一定会遮蔽古迹，除非西侧的摊贩全部拆完，它的门要改在现在那个林那个。就是卖那个龙门客栈那条路上，大概跟委员做这样的说明。我有一句，好了，要用34条来解释了哈。准备当一场一个之前是民关的形式，我们的范围在哪？在这个场，就是34条重要的呢，就是那个视觉景观点。操作的操作三项最大是视觉观，我们选在哪里？如果选在这边呢，不关这个事情。好，我们选在这边就看主题嘛。好，就是选在视觉景观点有没有遮蔽，没遮蔽。如果选在这边，保证很多都遮蔽，好，都会涉及到。所以最重要是在选择视觉景观点。好，这第一个。那第二个呢？不管它有没有地多土地，它都可以盖，因为它属于台大的土地，不属于。综合阐释，他有权利改，那就是怎么审。那如果在这个里面怎么审的，但就涉及到这个视觉景观点这个问题。我选这边没问题，越选越后面，几乎不只是只有他而已，是几乎所有都会碰到。就是前面的这些都是涉及到遮蔽的问题，这个是比较慎重了。那我是觉得，不管怎么选都会涉及到这个事情不管是不是定着土地都会涉及到，就是关键就是我们要不要定那个视觉景观点这个，我想。在审查34条的时候，我有审到，我一定坚持这个视觉景观点。那其他当然就不处理这个问题，我也不晓得了哈。这个，所以我不晓得刚刚的讲的规范要不要讲的。那按照我对文资局所定的是一定要选这个视觉景观，是由地方，因为是地方的权利嘛，是地方自己来选地方来选。如果涉及到中央的国定的，那是他选大概这样的意思。所以我觉得我比较支持方案一不管怎么样，就是因为在这个它景观点就是定夺之后，就是定在这边的时候，大概都可以看到非常完整，
好，那当前面那些违建啊，该拆就要拆嘛，那个是都会，因为他现在还没有营建行为，就不处理而已啊，大家的意思。好，其他委员。各位大家好，可不可以放到刚刚的那个老照片，台大报告的那个老照片？那当时为什么我会提方案一是合适的？那我说明一下，在前面往前，再往前，再往前，老照片的那部分，空照图，好，这一张看看，在前面那张，好，可以，好，那这张图，今天我们的古迹是在这个地方。那我先说明一下，因为我之前有协助基隆的林泉禅师做过调查，那这个地方，这整块基地，日本时代虽然建了洞的禅堂，但是几乎台湾人的那个佛教大本营就是这块基地，所以所谓的朝洞中的大本营其实就在这块基地上。那也因为这个原因，观音禅堂才会出现了一个非常台湾人的传统建筑。那这个台北中学其实就是今天的台北中学，在日本时代就已经盖了，叫佛教中学林，也是这些出家的台湾人，他们当初为了照顾那个台湾籍的这些子弟，那成立了这个学校。那接着回到我们这个案子，那各位可以看一下这个原来的洞贺的禅师的本堂是在这个地方。就过去的历史范围而论，我特别强调，因为刚刚米老师提到的是另外一个观点，从视觉的角度来看，那我是回到所谓的历史范围。那原来这整块基地原来都属于洞贺禅师，我想这绝对没有问题，只要把那个地号的那个前面的那个号码全部后面子号全部拿掉，都属于洞贺禅师，这所有的都是洞贺禅师。那回到历史范围，就是过去的参拜动线，其实主要的动线当然是这个，就是今天我们的钟楼的这个部分。那东西向的这个部分基本上也是存在的。那今天的我们讨论的范围，南北向，对不起，那个南北向，对，这南北向，这东西向。好，那过去的参拜动线，如果按照刚刚米老师讲的，过去的人其实是这样子走进来，或者是这样子进来。那当然进观音禅堂一定是这样子进来，而不是从这边进来。所以回到历史范围的角度来看，这一块地其实在日本时代其实就割开来了，其实叫佛教中学林。它其实跟观音禅堂基本上是两回事，所以当我觉得我们今天讨论这个问题的时候，刚刚当然那个范围是我们讨论的，那所以我刚刚基于这样的理由，其实当初在会刊的时候，我们赞成是方案一，就是这个部分。那我再补充一件事情，就是回到刚刚的那个范围，我们的那一张，就今天因为不管方案一还是方案二，我觉得我们必须先确保。观音禅堂进出的动线其实是无余的。那方案一跟方案二那个两个方案并列的那个图，这张图，就是刚刚其实副座其实已经提到了，就是我们尝试让原来的那个范围更完整，所以把过程当中分割的全部再清回来，让这些小的这些起灵地，包括后面的这个回来。如果这件事情其实已经可以确保刚刚提到的南北向的动线其实是无余的，那我觉得这个部分进出观音禅堂基本上没有问题。所以讨论的那个部分，我觉得我个人的意见就是为什么赞成方案一，就是回到那个它的历史范围这一块，原来其实都还是另外一个单位叫佛教中学林，后来的台北中学，今天的台北中学，大概有这样子的一个意见提供给各位参考。选择这个方案一，那但是刚才委员提的这几个观点，应该把它列到结论对后续的规范，包括这个南北向的这些参拜动线的这些畅通，回复到以前的这些运作或历史的这些范围，甚至刚才这个委员提到的，就是说视觉景观点，若是必要的话，是可以避免的，日后再做这一个方案的结论。那最后就是说，台大承诺的这些，不管是通道、围墙、未来的校友会的会馆的建筑，
我想这些东西在进入西部设计或是部分规划里面，应该要跟东河三厂取得充分的沟通，这样的话就是说共有还是我们文字以最后的目标，好不好？如果可以的话，我们请下一个。神印二二，万华区康定路100、102、104、106号文化资产价值审议案，进行审议，请说明。本案依文字法第17、18条古迹指定及废止审查办法、历史建筑界建筑登录废止审查办法办理。本案是原因是台北地方法院民事执行处呢，在2017年4月20号函询本局。康定路104、100号是否被列管？那本局回复说，这个是本局的列设建物。那如果有任何处分的话，必须通知本局。那民事执行处在2017年6月22日通知本局，康定路104号跟106号将办理公开拍卖。那本局遂秉职权依文字法17、18条启动文化资产价值审查程序，并且邀请委员呢至现场会勘。那会勘结论呢，那三位委员认为具文字价值，那有两位委员认为不具文字保存的价值。那第一次专案小组会勘委员意见摘述如下，那请委员参酌跟手边的资料，有包括相关的会议记录，都有详细的展示在里面。而本案于2017年9月28日有提送本委员会110次的审议会审议。那会议的决议是请本局在邀请文字委员现刊后，再提送本审议会审议。因此，本局在2017年10月30号办理第二次专案小组会刊。那会刊的结论有两位委员认为建物均有保存价值，那一位委员认为104、106号具价值，那一位委员认为那全部的建物都不具文化资产价值。那这第二次专案小组会刊意见的摘录如下，那请委员参酌简报的摘述跟手边的会刊的记录，那再请委员参酌。那本案建物虽为暂定古迹，但因为没有涉及法院公开拍卖的权限，因此民事执行处已于2017年10月31日办理第五次公开拍卖卖出。好，那接下来这是后续我们本案的文化资产评估报告，那请委员参附件六第36至44页。本案的基地地籍图，请委员参酌。这是本案基地的建物位置图、航照图，分别标示出康定路100号、102号、104号跟106号的位置。那这是现况图，那要注意，我们特别比较特殊的是，康定路104号其实是两栋，那包括106、102、100号的立面的一个现况照片，那请委员参酌。本页是康定路4个门牌号码骑楼的照片，那本张是康定100号建物的照片，包括内部的空间的摆设等等。本张是102号的那个建物，包括立面内部的空间的样貌现况，请委员参酌。104号的，因为当时没有进去所以就是只有外面的骑楼照片。106号建物的照片包括内部，请委员参酌。本张是104到106号的后面的一个照片的拍摄，那请委员参酌。文化资产价值评估报告部分包括这个四栋建物的地号登记土地的面积、建号跟登记的建物的面积的大小，请委员参考。那现在建物跟土地的所有权都是私人的。那本土地使用分区第4种商业区，那102号、106号住户目前还有住户在居住，104号则闲置多年，那所有权都均反对保存。那价值分析的部分，请委员参酌。而未来保存管理维护的部分，那如果本建物是经审议具文化资产保存价值，这依文化资产保存法规定，应由所有权人、管理人、使用人管理维护。但是因为这一个案子的所有权人众多，未来修复及管理维护恐怕整合不易。那指定于登录范围之影响评估的部分，是有所有权人预计进行都更改建那本案建物指定或登录为文化资产，后续应视其保存方式评估影响的范围。民办依
综合两次专案小组的意见，你请同意康定路100号、102号不具文化资产保存价值，不指定古迹，不登录历史建筑。二，有关康定路104号、106号提请讨论。那刚刚我发下去，这个是建物所有权人的陈述意见，那请委员参考。所有权人有一位林永年先生登记发言，是否请他先发言后委员？喂，各位，我是104、106号的地主林永年代表发言。副市长以及我各委员，大家好。在前两次的两批次的委员前往标的物去勘察，当然是有几位委员也赞成跟反对，但是我不知道各位委员在根据哪一种的建物列为历史建物，当时的状况跟以往最早期的建物上是不是有变化？我们经过50年到民国50年到70年间的变化，我们已经更改了很多的，尤其窗户跟门面，这个已经不具备原来的容貌了。我不知道各位委员在所谓赞成，就区区的刚刚也提到了102号跟100号的，这不登录为历史建物。如果是说区区只就104、106，已经残破龟裂一大堆的，在资产文化的资产上，在学术教育上，还有经济的观点，有没有必要列入？我希望是说能够请委员能够深入的去了解。而且我们地主在审议案提出了陈述意见书的第一个、第二个，我们也希望说各委员也能够详详细细的为我们这个案子上能够我们地主提出的如何要确保我们的权益，有没有去帮我们确保？尤其是在还没有确保地主的权益上，我们希望是说暂时不要去通过。因为我们这次的也刚才也跟大家那个刚主持人也提到的，我们104、106也经过法院的拍卖了，我们地主也经过大家的联名的借贷，我们从原来的4亿8千万的财产，经过一次拍卖，没有人已经列入文化资产的列管，没有人来敢参加拍卖，我们地主不得不联名的去借贷了，1.78亿去标到了，在10月30号去标到了。如果是把它列入我们现在的历史建物，那对我们这一种地主上如何交代？我们的保障性在哪里？我们的确保的权益有没有帮我们考虑跟规划？如果没有的话，我希望是说也不要。更何况我们文化局的是不是应该也有优先承购权？如果即便是说这个有历史建物的价值，应该在第一标的时候应该是不是要投入的？以市价来跟我们购买才对，但是既然没有参与这个竞标的话，那表示这个不具备历史建物，